老罗特搜，你该知道的关键字。陈正奇，如果我没有在网络上用很多影片或者是很多直播或者其他的形式去沟通我的核心价值的话，那我觉得选民也不知道到底支持我的理由是什么。网络归网络，你就靠你自己的本事。政治人物网红化，2020年的今天已经见怪不怪。光阳副总柯俊斌没有说过，人的声量决定票的数量。这年头大家转网空战，24小时用力刷流量，各种迷因也从本来的原生种变成侧翼骑行种，各种政治迷因素材也不断的横空出世。柯文哲一个跌倒，就去了星际迷航。小英后方背板掉落，自然而然的就会想起熟悉的 BGM。2020中秋连假前，真正演绎灵魂的迷因男子现身了。那个柯文哲和蔡英文都只能当配角的大神，只靠了灵魂之窗的围动，就收服了所有人。再一次感谢总统今天莅临我们活动现场，在百忙当中呢，在我们今天年度盛会里面。谢谢总统莅临支持。台北市长柯文哲登高一呼，要为2024热身做准备后，来到圆山大饭店，世界台湾商会联合总会年会上，首度跟总统蔡英文同台。看着以后的学姐，柯市长一股热从心里传到了手，要与小英握手。总统一招拱手防疫，就在这个空档，眼球影帝出手了。啊，不对，是出演了。真正的靠两个眼珠的运转，透过 ET Today 的镜头绽放他的演技到全世界。右边是想选总统的市长，左边是总统，市长要握总统，总统不握市长。我是谁？我在哪？我为什么在这里？2020眼球派影帝陈正奇 AKA 斜杠经济部政务次长，国际谈判与驻外历练完整，自经济部国际贸易局基层做起，曾任驻欧盟兼比利时经济组组长，驻新加坡代表处经济组组长，驻美代表处副代表兼经济组组长。再次谢谢正奇将一颦一笑特殊技发挥得淋漓尽致，完整的用眼睛诠释了尴尬又不失礼貌的微笑。你本身不讲话，本身肢体语言就是最好的语言啊。目前订阅430594人。今天是国际播客日，先听古癌，再听通勤十分钟。明天开始连四休，大家都要玩得尽兴哟。苏贞昌。辛苦的社畜即将迎来盼望已久的连假，然而现在却是公部门一整年最忙的时候。每年9到12月是立法院预算会期，94执政党提预算，国会审查，包括行政院编列的纾困方案 3.0 预算列车也进入了车厂维修。只是上周五审查执行时，赖姓稽查员发现了小问题。行政院长苏贞昌为了纾困 3.0 预算到立院被询，在野党立委赖世宝气噗噗质疑预算乱编。纾困预算来的你放一点私房钱在口袋，有没有必要？你告诉我。有没有必要？私房钱有没有必要？世宝质疑卫福部编列52.8亿元预算，却只写相关防治工作所需经费，没有载明编列细项，感觉干的事情跟国民党当年很像。赖师傅登门讨教了，请苏师傅跟朱师傅上台。好像跟我一样，那个你好像是要私房钱，看错行了啦。啊，你好像是看错行了啦。什么叫两张看错行？对，那个52亿，那个是上面一件事啦。怎么看错啊？我赶快同一个，你专门在里面，拜托你妈妈呢？喂喂，小赖，你对号入座，真正你顶管抓个下家抓。你回去，吐唔掉伊啦。同一蓝色顶管抓下家抓。啊，那这下没合落去，哎，委员，那这点没合落去，我本来想讲第二摆要甲你合落。还是52.8，这边5.12，你对干嘛？那个是蒋府智慧，你当唔对呀？哈，把家爱换者。主计长一个看错嘻哈长拳，行政院长补一道酸言酸语，光头刀拿着骨头的嘎啦嘎啦，陷入了短暂的嬉逼。毕竟行政院长跟主计长一起说谎的几率太低了，难道真的是我看错行吗？自己都露出怀疑的表情，但在嬉逼完之后，嘎啦嘎啦醒过来了。类似私房钱52亿，
前一天说卫福部编列52.8亿给苏贞昌自行运用，被酸看错了。国民党立委赖世葆干脆搬出预算书，证明真正搞不清楚状况的是行政院。这么大的数字，其他的部会都没有编，就编在卫福部里面，等于是藏在卫福部里面。我们去跟他查，他说这个是要给行政院统筹分配用的。赖姓男子事后越想越不对劲，52.8亿的预算没有清楚名目跟计划，只写着因应疫情变化办理相关防治工作所需经费，18个字来带过，连英雄联盟里悟空的造型名称、如来佛祖、玉皇大帝、观音菩萨、指定取西经特派使者花果山、水帘洞美猴王、齐天大圣悟空，都写得比你多。花田里犯了错，说好眼镜要换掉，结果赖世葆发现52.8亿的幸福真的是给行政院统筹使用的。加码，如果是当年的国民党要过这名目的52亿，应该已经被压在地上打了。这次要换的是眼镜还是主计长？我们所有纾困振兴防疫的经费，每一分钱来自人民的纳税钱，我们都把钱用在刀口上，非常的慎重，非常的严谨编列。昨天说他老眼昏花，这个钱哪可能没项目，隔一天说会谨慎使用，休战几勒。苏贞昌态度大转变，因为预算书里列出2笔钱，苏贞昌说的5.2亿是奖补助费，但还有另外一笔52.8亿预算藏在后头，只写用于疫情变化防治工作，却没有明确的科目名称。世葆心里苦，世葆也说了，但大家不理他，在野党被当成金光党。行政院主计长朱泽民先出来洗地啦。那一天立法院我已经讲得很清楚了，去看立法院议事录。主计长说地板干净不洗地，老百姓自己去看议事录，原来人民请你做官是可以这种态度。它是准备金的概念，但是特别预算里面一般没有所谓准备金这个名称，不会给所谓的院长当时完全，因为那个是皇室的经费，所以应该要跟这个国人解释清楚了。院长根本没有私房钱、这个主计长拼命护驾，要你解释清楚，你就狂说院长没有私房钱，编给卫福部的52.8亿预算，卫福部说有这预算，但都依主计处规划，用于疫情变化防治工作。我们政府很有钱呢、52.8亿怎么花我不知道，反正不会是我的。月底看着还有4天的连假，看来户头又要吃龟苓膏了。巴克斯体育台。喜爱棒球，热爱棒球，没有棒球就吃不下饭，就睡不着觉，甚至就会活不下去的棒球吃棒球狂。各位球迷朋友大家好，打给后排搭好，我是老鹅，今天要带来一个难过的消息。发克斯体育台因不堪连年亏损，年底前将撤台并退出台湾市场，终止体育台在台湾地区的营运。9月18号中午传出发体育台要撤台的消息，有员工向平面媒体表示收到了公司的内部信，内容是表示说即将要分享台湾最新的业务资讯，请各位务必要出席会议。一直到下午公司开完会议之后，有员工又向平面媒体表示是证实年底将退出台湾。近年因全球收视习惯的改变，体育频道几乎都是亏钱在烧，不止台湾，整个亚太地区的体育台都能体会到。过去30几年我就是看着 ESPN 长大，但是我并不意外，为什么？因为其实台湾体育产业目前整体的现况并不像现在那种热闹的表象那么的扎实。 FOX 体育台今年4月裁员，9月再提鼓励优退方案，如今宣布有计划撤台，也让球评感叹 FOX 体育台连年亏损，趁早收手不是坏事。发克斯体育台原名叫 ESPN 卫视体育台，隶属于迪士尼旗下的福斯国际电视网，1994年开播，因取得风靡美国的美式职业足球联赛转播权，成功站稳世界体育领导品牌。2000年起更成功拿下美国职棒大联盟的世界大赛全球独家转播权。2012年迪士尼把亚洲 ESPN 频道股权卖给福斯娱乐集团，所以 ESPN 改成发克斯体育台。结果过了7年，迪士尼爸爸并购21世纪福斯大部分的子公司，改完名字的发克斯体育台又重返迪士尼旗下。在台湾看 MLB， 你不一定有时间看整场，但你还有台湾人最熟悉的 MLB 精华好朋友，就是由林伟挺、常富宁与田宏奎制作的好球袋。
每日剪出来赛事汇整，陪伴了棒球迷十年的光阴，见证了小熊队终于夺冠，巨人队缔造偶数年惊奇，经历了红袜的两个冠军，红雀的惊天大逆转，皇家的传奇和太空人的猎奇，陪着我们欣赏现代棒球神兽和见证大谷翔平的奇幻。但资本主义的现实比快速直球还快，随着发克斯体育台将关台，好球带这个节目也要结束了。美国职棒季后赛开打的前夕，好球带将正式登出。体育好朋友简一，未来体育新闻含泪挥手，民视体育新闻哽咽目送。会受到影响的转播比赛，首先是网球四大公开赛、欧洲部分足球甲级联赛，以及没有直播的 UFC 赛事和 F1 赛车。回家吧，回到最初的美好。张爱玲。1920年9月30日，著名华人作家张爱玲在上海出生。她毕生创作了大量文学作品，发表《沉香屑》《第一炉香》《金锁记》等中短篇小说，震动文坛，被誉为上海四大才女。1995年9月8日，因动脉硬化心血管疾病于美国公寓逝世，享受74岁。2007年被导演李安搬上荧幕，并获得威尼斯影展金狮奖的电影《色戒》与《倾城之恋半生缘》皆是改编她的著作。2020年9月30日，纪念张爱玲百岁名单 ，Google 台湾版网站首页重现插画版爱玲，涂鸦一位穿着红色滚黑边旗袍的女子，身旁盛放娇艳红玫瑰与白玫瑰，不可等闲视之了。快追踪订阅老天鹅娱乐，随时掌握最新动态。